绿衫军最后一击气走拓荒者，开心回家看超级杯。塞尔提克总教练 Brad Stevens 在赛后戴住新英格兰爱国者的帽子说，这样快乐的赢球让球迷可以很愉快地回到家，接着观赏爱国者与费城老鹰的超级杯。Marcus Morris 赛后说，你不觉得今晚霍福德的最后跳投就像布雷迪 Tom Brady 的传球一样美妙吗？利拉德 Damian Lillard 投进拓荒者最后的八分，带领拓荒者以96-95领先。时间剩下最后3.7秒，Horford 把握住最后一击的机会，让波士顿球迷开心地离开 TD 花园球场。这场比赛，拓荒者终止了连续17场得分破百。